不遮阳的结果就是这盘就直接烤熟了。西红柿又红了一批，每天都可以摘。这个也熟了，一摸里边都软和了。西红柿先摘这些吧，每天现摘现吃，就可以吃最新鲜的。再来摘一下这个黄瓜，这种老黄瓜炒吃，或者给它晒干，晒成黄瓜干都特别好吃。哎，这种地方都没有看到，这还藏着3根呢。这种地方都不容易发现。先摘这些吧，随便一摘就很多。啊，打了这个爷爷，这个打了炒上熬熬，再切点黄瓜片晒晒，到冬天了菜烧烧吃。行了吧？多别，一大块那切的还没摘了。这点都不要，这个味了。这菜都不打药，简单的冲洗一下就可以了。这个瓜太大了，得给它中间切开。闺女这边是正常，我们摘他们摘。这个水泥板冲洗过了，特别干净，晾到这个水泥板上干得特别快。我小时候可喜欢吃这个茄子饭了，感觉吃起来像肉一样，很筋道。晾晒一下。旱黄瓜适合晒干，这种水黄瓜就适合腌一下。这个黄瓜瓤可去可不去，去掉的话就会更脆一些。搁盐杀一遍水分。给它抓拌均匀，抓拌至这个盐融化为止，让它腌2、3个小时，腌出黄瓜里边的水分。切点配菜，放一些小米辣会更好，但是由于我父母都不能吃辣椒，所以我们就不放了。3碗生抽兑1碗醋，再倒入一些凉开水，当然搁点糖提鲜也会更好，因为我爸不能吃糖，我们就不搁了。这是用热油炝的花椒和大料倒进去。腌好的黄瓜用凉开水头洗几遍，把盐分洗出来，给它里边的水分挤出来。套上保鲜膜，放冰箱冷藏就可以了。给大家看看夏天这个太阳光有多强，看这黄瓜都干成这样了。这还是我在中午的时候给这边稍微遮了一下阳，不遮阳的结果就是这盘就直接烤熟了。中午的时候，这个水泥板它堪比烤盘，在上面煎鸡蛋估计也能煎熟。烤熟的黄瓜干儿。泡点干菜，烧五花肉吃。和点面，今天做珍珠小花卷、酵母粉，调点油酥。醒发半小时。倒入热水给它炖一会儿，这个干菜就是越炖越好吃，知道吧？哎，放一把粉条，小火焖10分钟就可以了。时间差不多了。哇，这个花卷吸满汤汁特别香。我本来做的是珍珠小花卷，这个珍珠有点太大了。这种干菜就适合炖肉吃，可香了。还有粉条，哇！多配肉，吃不够又喝汤了又吃肉，然后吃不够，这上回再走。